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知道，迟早要知道的。我不能再连累你了。唯一，我并未觉得连累你。蓝湛，我想站在你身边。蓝湛，跟我来。以前我在码头那边要吃东西，都不用付钱的。以前这里不管多晚都挤满了摊子。到了，就是这里，我爬过这棵树。谢谢你回来了，是姐。没想到我们仙仙这么厉害。蓝湛，你不陪我喝一杯吗？好。蓝湛这酒量真是一点都没变。我没骗你吧？好喝吧。我自然信你，我想带你回余生不知处，带回去擦酒。蓝湛，谢谢你，是你逼了他，你害怕？蓝湛，不行。你可愿意跟我回姑苏？愿意。江城，你怎么来了？得了吧你，快出，快滚！啊啊！我和蓝湛在一起，魏无羡要不要脸？滚滚滚滚就是了，我最会滚了。